这么强悍，说不定可以动移植手术。出现愿意移植的人了吗？是脑死的患者。那个李焕不久后要器官捐赠了。器官捐赠的话，就没有办法验尸了吧？不验尸，这场仗就赢定了。我明天会出什么事吗？如果照我的梦发展，你在查验的时候发现他并非死于意外，看来得验尸才行了。那么不就没办法器官移植了吗？你得做出选择，因为你决定验尸的关系，所以让等待移植的七个人死了吗？下周四晚间10点，当你沉睡时，精彩大结局。